什么？老王爷竟然……哎呦喂，真的假的呀？这还能有假吗？我可是亲眼看到老王爷去了醉红楼。啊，然后呢？然后还能什么然后？哎，就男女之间那件事呗。不是啊，我是问醉红楼的花魁是怎么死在老王爷身边的。哎，不知道，反正老王爷现在在大理寺做客。哎呦，这街头巷尾的人呐、都在讨论着叶伟国资历最老的老王爷他逛青楼。老夫杀人做什么呀？理由是什么呀？公堂之上除了叶江月，还有那醉红楼的老鸨红婶。老夫并没有杀人，人证物证俱在呀，雨烟就死在您身旁。是奴家是青楼贱人，比不得您王爷的身份高贵，可咱们也不是蝼蚁任人拿捏呀。大人，奴家就算是废了这条性命，也要状告老王爷杀人呐。我的雨烟呐，我从小看着你长大，没想到你居然惨死在了老王爷的手中。老天爷呀，你开开眼吧。人不会真是老王爷杀的吧？听说雨烟姑娘死在老王爷身侧，心脏的位置被插了一刀，全身上下都是被凌虐的痕迹，死得老惨了。哎，这老王爷不可能是这样的人啊，他为咱们叶北国抛头颅洒热血，若是没有老王爷，咱们这些百姓得少过多少年安稳日子。弄个六啊，知人知面不知心，谁知道憨厚忠诚的外表下藏着什么鬼东西啊。老夫没杀人，老夫只是去醉红楼喝酒，根本不知道谁死在了身边。你撒谎，我们进来的时候分明看到你手中握着刀刺入了雨烟的心脏。你休要血口喷人，老夫昨晚喝了酒后晕乎乎睡了过去，醒来的时候身边就多了一女子，心口中刀，死去多时了。老夫本来想要查看一下，还没来得及，你们一群人就闯了进来，污蔑老夫是杀人凶手。不是这样的，大人明鉴呐！当时我们听到一声惨叫便破门而入，谁曾想却看到老王爷手握利刃刺入雨烟的心脏啊。等等，小狐狸精，你可来了，他们说老夫杀人了，可老夫根本就没有杀人。闭嘴。哦，叶王妃有什么想为老王爷开脱的话吗？啥叫开脱？老娘他娘的就没做过事情，为何要开脱？老王爷，下官没说您啊。小狐狸精，老夫真没杀人。闭上你的嘴，姓什么事儿？大人，方才老王爷和红婶二人的证词我都听得清楚，不知大理寺的仵作可验尸了，有结果了吗？